这也没法去呀，这怎么办呀？这算了，这么地儿吧。还有3分钟开奖啊！现在是1/6的中奖概率，一个飞机就能参与我们的抽奖了啊！新皮肤哎！我呸！快闪！给我加血！点死他！兄弟，你好像是上当了。点这个也行啊。谢谢卖男孩的火柴。坏了，坏了，坏了，坏了！这波我们来个双杀。没意见吗？啊，这波我们来个双杀，有没有意见？先插个眼儿。推，起飞，降落，咬。你学的什么呀？你给我滚那儿！哎，走位还不错。瞎荡，你会为你这波瞎荡而付出代价，小伙子。我这个瞎荡可不是随便瞎荡的。还有1分钟开奖啊，最后1分钟，一个飞机就能参与我们的抽奖了，现在是1/7的中奖概率。抠我，一 W 抠咬，起飞降落，吃他，吃人，咬他，小黄毛，谢谢 King 你，还有50秒开奖啊，最后50秒。对线可以，我得回家了。走吧，回家了，给个 W 呢，我们就撤了，炸他一声。还有20秒了啊，最后20秒，一个飞机就可以参与我们的抽奖了。咱先来个发电机吧。还有4秒钟，谢谢阿远姑娘的飞机，5个飞机。那阿远姑娘肯定中了呀，这阿远姑娘送这么多飞机，我看看。呀，啊，对，阿远姑娘。什么玩意儿呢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推，咬，起飞，哎，漂亮，兄弟，吃个药啊！1W6Q。咬，致命点烟，给我杀！来，你把他 A 死，他打不过你。你玩个维鲁斯，杀个小黄毛不是随意吗？看来不是很随意啊，看来有点菜，个菜逼。没有我，你是真不行啊！我发现。
还是得有我们，我一看呢，没有我们他是不行的，他还是个孩子，还没成长起来。炸！我将为他们展示通向神性的方式。这波维鲁斯自己玩啊，我们先把他的眼儿给他排了。这波我们往中走，不用我单杀他也可以，其实我可以单杀他，差不多。推一 W 咬。我们的爆发还是很高的啊！哎呀，不就是给你扛包兵线吗？那都随便洒洒水了。你别死了啊！我告诉你啊，你加血呢？你闪现呢？一个也不用，一个屁也不放。推，比这小黄毛这是差远了。推，蓝枪快来！闪现一打不了，亏起飞降落咬你来，我们咬这个他交闪咬推平 A OK 套我点盐，小黄毛有点烧但是没用，把他塔皮给他吃两层，炮车没补着。哎呀，走位，我们好像是收割者了是吧，我的装备有点好啊，走，我们收割者了。现在我的虚区任何一个人在我面前扛不住我三个技能啊，任何人 everybody 派克敢在我面前烧直接就死，对不起你没了，我上了。哎，来了人了、兄弟我已经帮你们打的他就剩一丝血了，这波都没打死呢。哎呦我天哪，我的妈呀，他半管血你都没打过，这蓝枪怎么才六级呀、不行了，一会儿得把技能交小黄毛身上，交着派克身上打不过。哎呀，忘带扫描了，扫描忘记换了。
哎，会不会打小龙去了？看一眼啊。小龙打了。咬，点，点，起飞，降落，咬，咬，别着急，一，打破了茶眼，推，可以，好骚啊！这个小黄毛，好骚啊，真骚啊！没事，他没有大。先来个皮海，下一波41-2啊，把这小黄毛先杀了，杀完以后再杀派克。我们先扫一下，别急，在这儿等，他不敢上，先把他杀了。这小子就140，往右边来啊，他只能往里抠，别让我一招啊，千万别让我一招，他敢上来抠一下，我只要一中他，他就必死。好意，你好骚啊，兄弟。维鲁斯这波大还可以啊，好大，可以杀，闪现一打不溜哟，一的这个命中击，这个命中率不是很高啊。在这儿等一下。推！你是不是以为你死不了？确实死不了。哼！好骚啊，小黄毛，真骚啊！咱先来一个杀漏着吧。不行啊，不能来沙漏，我美甲切魂卷还没出呢，我先来一个。他交闪了呀，而且闪现加血吗？不是。哎呦，等我来啊，等我来，等我来，等我来，兄弟。不打了，发条秒不了，我们赶紧撤。卡个针眼，假装往下走，一打不溜，我们一这个裹着，在这等啊。打个眼在这等，我看谁敢过来，谁敢过来谁就先死。杀派克，杀那两个我有可能会死，可能会秒不掉 Q 一下，一打爆了二连推咬死，让他杀来，等他一，这怎么还有个塞拉斯出来了呢？来一打爆了放，哎呦我这小黄毛扣准哦。哦呦，死了，为什么四成没了呀？死了掉四成，我操啊，原来对面的上路也无敌了，我才看见上路杀9个 AD 杀10个，我们杀10个，你快跑吧，你可打不过他。
这个人800块钱，这个人700块钱，我要了这两个，这两个人头我要了，我预定一走。所以你把他 A 了，人头没拿到，让 ADC 拿走了也行吧。我知道是什么前途。一打反正不上了，这没法上。来人呢，人都哪去了？这别着急，在这等啊，这不能动啊，别着急，在这等，就在这等，别动别动，正好是水龙，我们先回。这得打正面了，从背后掏应该是掏不到人了。这得打正面了。你的意义呢？推先杀小黄毛，起飞降落 A 一下，起来一个平 A， 一推推 W 咬起，金身没认出来，哎呀，没操作好，老年人了这边的操作。这边的操作没操作好，兄弟们，我对不起你们，菜了。打捞出完法栓棒，法栓棒完事儿，美甲窃魂卷，美甲窃魂卷没出来，我们出猫子。塞拉斯怎么猛成这个样子？先吐他一口，一打不溜，咬，起飞降落，没个打，这玩意儿太猛了，走呗。走呗，咬，起飞降落，叮。你给我打死他，他怎么还得回来烧两下子呢？扫一下啊，这位置没视野。闪现一打半溜 Q 咬，哎呦啊，好走位啊，走位一下还得。回家出一个法专棒，还好他没蓝，他要有蓝，夸一个掏给我掏死了。先来个枯萎宝珠。我其实得出一个减治疗的东西，鬼书之类的。往我这走来，他们不追了。一打不了，抠咬。这怎么还想起来还跟我打来了？你看，这里有眼儿吗？没有眼儿，在这等啊！把小黄毛来，推，咬，起飞，没降落到位，吸点血，
这发条也很骚啊，我这一看很喜欢骚啊，这胃活了，胃啊，在这等啊，你走没事，先把胃杀了啊。我在这看着他们，没有人敢过来，先放个蜘蛛插个眼儿啊，他敢过来他就死，就一下，我就在这看着小龙，我没有意义啊，刚才兄弟应该死了吧，哎呀给套盾了，别急啊，就在这等，这个地方没视野，没有人敢进野区，现在进野区就是死，呸，咬，这胃一看是生气了，这胃呀，哎呦我他把小黄毛杀了，漂亮，一 WQ 死这个发条，他就剩一个人了，没事把他收了，我们打大龙，咦，那我们中推大龙费点劲，好像也不费劲，其实我伤害可以的，死了，拆完走来，下半段野区已经没有了，我们在上半段野区蹲一周回家啊，他们全部都去下面了，那我可以来这个地方先把这线儿清了，哎，真烧啊，蓝林汉，蓝林汉你是真烧啊，这你都敢烧，我是没想到的，这波烧了啊，小兵规则呀，没关系，我就五十刀，我都神装了，我不用清兵来拿我的装备，你知道吧，我都已经神装了，这边一千送的不好，看看大龙，完了 ADC 上当了，这 ADC 太惨了啊，没事，我们用命知道了对面没打大龙，这边往这边走，来 EWQ 咬起飞落果子，别着急，先插个眼，叮，闪现走 EWQ 咬死，扫一下让我炸死了塞拉斯，这边你能打过吗，可以啊，小黄毛甩没甩死我，我打个红能打，来我打个红能打，我有小蜘蛛，快撤啊，撤吧，我发砖棒了，
哎，打完这条龙，我们的局势就明朗了。小龙可以要。跌打不稳溜，别让我炸着啊！现在炸着都很疼。左边插眼，这个位置插眼。不能在这蹲了啊！这盖伦送了，哎，漂亮盖伦！哎呦，盖伦居然把那发条给杀了，我没想到啊！这也跟不上啊，这推咬起飞降落咬，别着急套点盐，叮，小蜘蛛给我咬死的，他不敢上，没事。哇，他们两个已经能把塞拉斯给杀了，可以啊。你们有没有发现一件事？我们家永恩17级，这很厉害。左边插个人啊，这一波在这个地方等人，这个位置再插个人，两个人插在这里，这个位置再插个人，三个人啊，这个位置不插人，在这等，看看谁敢过来，从任意一个地方任意一个角落往野区走，全部都要死，谁敢来谁死。这是我先落他，哎呀，给我挡跳板，可以啊，是狗屎嘞，打不了 EQ 咬死，哎呀 ，E 打不了，漂亮，我还有钉没用呢，我的钉，我吸点血来。盖伦都无敌了吗？对面还剩俩 AP， 我就在盖伦后边等着。哎，塞拉斯敢溢上来，我们就把他杀了。你往这儿走来，先把这位杀了。哎呦我操，多少血啊？834，加个点盐大了我1000多了。哎呀妈呀，大了我1000多。E 能中一次吗？哎呀，随便放一放吧，那 E 去了。那也不能说蜘蛛的 E 就必中，那人家有走位的你也不好中，随便放一放吧。那如果蜘蛛的 E 每次都能必中的话，那蜘蛛不无敌了吗？对不对？那不无敌了吗？哎呦，猛啊！来吧，塞拉斯，不会玩，太难玩了，塞拉斯。刚才这小子手速挺快，
你们知道 F 键是闪现，如果想闪现 R 再套点盐有多么难吗？嗯。你们可以用手指来模拟一下。干嘛呢？在干什么？起飞降落，查眼儿，把小龙打了，在野区进不来啊。没有人能进得来野区。一打不着中 ，Q 咬死，起飞，救一下，救一下，救一下，叮 ，nice， 勾引成功，打个小龙吧来，哦呦。预判一下，这个位置不知道有没有眼儿，先扫一下啊，应该有。嗯，就手机灯的可能。就用手机灯录啊。你看我有没有那个游戏吧，那里头。嗯。上啊！别急上啊，兄弟啊，往后拉一手来，易中，推。别着急上啊，这波。不要交易，让那个永恩上去烧 W 易中，咬死。呀，一波，三换五。推，只剩我们了。这小黄毛可不敢烧啊！我们拆高地就行了。如果他烧，我们直接闪现一把他收了。你很烧啊！我这一看呢，你烧吧，我烧不过你，你烧吧。让他烧吧，嗯，回家了，我们不跟他烧。这个疾兵碎片不能卖，眼石是干嘛的？现在买一个。没有充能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啊？没明白。这可以放针眼是吧？那我假眼咋办啊？那没办法了。来大龙，兄弟们，先扫一下 EW， 炸了他900滴血。上面查眼儿，这盖伦像个鬼一样，好大！先捆发条，推。我们先杀这个后边的人啊！起飞，起飞，起飞，降落，叮。反应太慢，哎，也不是反应慢，你们应该能理解吧？就是我自己嘴都说叮了，我摁叮没出来，
啊，嘴手没跟上嘴。在小黄毛刮大招那一瞬间，我盯了，我用嘴盯的，但我的手没盯出来。